いいぞ。せーの、いいぞ。おかわりください。はい、おかわり。はい、おかわり。楽しみしてたじゃん。因为今天是应该说是这表演者来讲就新的开始。台湾的朋友呢就是那个你们要新的开始出发的时候一定要唱这首歌吧。啊，什么歌？你们那个坐游览车去旅游的时候应该在车上唱的第一首歌就是这个。但是这首歌就是能唱的朋友跟我一起唱。蓝色的闹钟子现在走了不要今日是快乐的出发地，波浪的海洋，我一出帆的日子，夜车的冷山，痴心的海水。水面下向阳山舞，快乐出发啦！多么有意，莫落有洒有波澜。しばし別れだ、よろしく頼むだぜ。また会う日まで、さよならさらば。はい、カモメ、カモメ、カモメのように、みんなで楽しく行こうよ。夢にさ憧れ抱いて初めての出航だ。2年ハイハイ2年ピンクイゼンリ尽量的海风呀，祝福出版的一季别人的多亏会帮你。哎，看我们看我们看我们把未来记录是红娘花西秋都阿丢听上吉他快乐的出发啦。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そして、キステナー他的時代快乐的出場这首歌曲呢在日本1958年的歌曲，但是很神奇的呢，很神奇的是在日本大家都忘